大家好，我叫安米拉，我是土生土长的新疆人，我热爱我的生活，热爱自己的事业，每天开开心心，幸福快乐。我听说一个叫冯佩欧和郑国文两个人说我们少数民族没有人身自由，这简直是一派胡言。我从小就在这片美丽的家乡长大，我们少数民族有很多自己的传统和习俗。你们看我身边的这些衣服和旅游产品都是我们哈萨克族传统的艺术品。假如你们说的民族歧视和限制人身自由是真的，我们怎么能穿或者用着我们的传统用品呢？我们并没有遭受过你们说的那样。我们现在的生活非常好，想干什么就干什么，从来没有人对我指手画脚过。我不知道你们说的那些谎言是从哪儿来的，你们说话都不考虑后果，不过过脑子吗？冯佩优和郑国文，我劝你们看清事实，不要胡说八道。